2月22号，欢迎大家来到文贵大直播。那我今天非常荣幸，作为这个开场的主持，来采访我们法治基金的大额捐款者。First, let's welcome 小酒窝 and Dan。你好，菲菲，全球的战友，大家好，很高兴 It's my great honor 见面。Yes。It's my great honor to interview the large donor of Rule of Law Foundation. So my first question is to Dan. So I know that your family did a lot of donation to a lot of organizations. So I'd like to know, compared to the others, how do you think of your donation to the Rule of Law Foundation? Thank you. Well, when I, and hello to everybody. When I graduated from college, I went to Yale University, Yale College, and there I was lucky to have a scholarship to help me pay for college. And after I graduated, I went to law school. And so I every year tried to give some money to Yale, to my college, and to my law school, because they were helping me to get to school, and I give money back to help those people. And then many years ago, I became member of the Board of Trustees of Palo Alto University. And one job for members of Board of Trustees is to give money, help give money. And so we have a scholarship there to help the students for Palo Alto University afford college, and that's good. And I'm still planning now to do scholarship in the name of my wife today. So that's a very nice thing. So those are important things for school. But we have also the Rule of Law Foundation. So, you know, Yale University is over 300 years old. So Rule of Law Foundation is very new. But the Rule of Law Foundation is very, very important. For example, recently the fighting and the war in Ukraine, very sad, very unhappy that this happened. But Rule of Law Foundation provided comfort and provided food and different things to help the refugees, the people leaving Ukraine. This is a very, very good cause, very important purpose. And the Rule of Law Foundation is also trying to bring a better life to people in China, to make some changes there. And that's also an important responsibility to help whistleblowers leaving China, different things. So the Rule of Law Foundation is looking to the future for a better world. Some other donations are for the past important things in my life. So we try to help different causes, different things, but that's an important difference with Rule of Law Foundation. It's helping today, and in the end, a very peaceful China, a very democratic China, would be a big help to having a more peaceful world for everyone. Thank you, and really appreciate for your support. 我大概跟大家讲一下，这个 Dan 和他小酒窝家庭其实是很多这个大学的这个捐助者，他们包括是这个 Palo Alto 大学的这个捐助者。那么他们对这个现在对于新中国联邦法治基金的捐赠是非常满意。然后呢，包括在乌克兰的救援，包括给中国人带去民主自由，都是非常有信心，而且觉得非常非常的高兴。So my next question is for your wife. 小酒窝，我们这个聊一个轻松一点的话题。我们刚刚从纽约回来看这件黄衣服。那你们夫妇关于买这件黄衣服是有一个非常甜蜜的故事，你能跟我们分享一下吗？好的，那个，你们想知道一个秘密吗？我先开场白说一个秘密吧，哈。给那个文贵大直播，说是那个就是七哥这个文贵大直播真的是我第一次参加，原来的时候也有很多机会，就是说就是都错过了，因为那个去年的时候就是春节的时候想连线，但是由于时间问题都把我给取消了，所以说今天也很高兴，然后在这里面跟那个所有的战友在这里面见面。那个先说一个秘密让大家开心开心，你知道那个七哥的腰有多粗吗？
我那个我现在照片顶上穿的那个黄的裤子是 G-Fashion 的裤子，然后呢，那个是通常是七哥的那个 size， 但是呢，我穿上呢，对我来说呢，七哥的腰比我的腰细，然后呢，我穿上有点紧，稍微有一点小，然后我就在考虑，我说啊，我说我这么喜欢这条黄裤子，我说我要不要那个。买一个那个稍微大一码的，然后我老公就菲菲也在旁边，菲菲也在帮我参谋，帮我那个建议哈。然后那个我老公说不行，说你就买这个码，说我不喜欢你会长得更胖，为了你的健康。所以说我的腰比七哥的腰还粗呢，太胖了，说心里话应该减肥了。没错。这个小九我买的这一套是这个补充一下，就是我们今年新中国联邦的这个纪念款。然后当时的故事是说，小九我只想买这条裤子，但是他先生是坚持要把全套都买回来，他说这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是一套非常有意义的服装，所以一定要小九我全套都买回来。当然他还要鼓励小九我为了穿上这套漂亮的衣服，为了他的健康要去减肥。对呀，好比 Hope you can。对，那个夹克上面还有一个就是新中国联邦的那个标志，所以说那个我老公说这么有意义的一套衣服，你要不买全套的话，你回到家会后悔的，所以说就让我买一套。嗯，谢谢。没错，就说你 ，OK， 好，那谢谢两位 ，Thank you for your interview，Thank you， 谢谢菲菲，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啊，接下来是我们的这个美女 Jessica。Jessica 是我们的铁杆战友，大家都知道。Jessica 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嗯，大家好，菲菲好。没有声音啊。哎呦呦呦，小铁那边有就好。那首先啊，这个Jessica 是我们的铁杆战友，我也是最近在六四的时候知道是 Jessica 是我们的大额捐款者，但是这个我首先想有一个问题要问 Jessica。 Jessica 是作为大额捐款者受邀参加我们的这个六四庆典，但是非常遗憾的是那个讨厌的机器把他们家测成了阳性，但是他就没有机会参加这个六四的正式的庆典。我不知道您作为这个大额捐款者在发生这样的事情以后有一些什么样的心路历程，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觉得就是一下子有点不太可思议吧。但是呢，今年的就是邀约的话也是经历一些曲折的，先邀约，后来的话人数有限定，然后等待，然后又可以有这种身份可以去参加，全家去，大家都挺开心的。但测出来，我老公测出来阳性的那一刻的时候，哎，我以为我是可以去的，你知道吗？因为最后的话，因为我是密接的接触者，所以也不能去，还是有点沮丧呢，但是我在家人面前是没有表现出来的。那文子医生呢，也是对我这一块的话，也是进行了一些关心啊、安慰啊。但是我躲在厕所里面还是哭了一下的，在厕所里面哭了一下。对对对，因为我不想给我老公太多的一个压力，因为是他是阳性，所以他也觉得有点负担感。以后他从来没跟长岛哥去联系过，他亲自又给长岛哥去问一下说啊，我们家这个情况，因为后来我们不也去测试了嘛，外面。所以我们用测试出来也都是阴性的，杰斯卡一直是阴性的，他非常就是想要过去啊，就是说他能不能去。当然我们大部分的话就是长岛哥给我们的说了，不能把万分之一的风险带给七哥包括战友，我们非常能理解。完完全全平复了心情了以后，就是那个心情的话没有愤怒啊，只是觉得说啊，有可能就是自己做的还不够好不够多，所以我们全家就决定说，那就当初说让我孩子过来旅游的嘛，说你们参加六四庆典，我们哪也不能去了，我们就带着孩子出去玩一玩。因为前几天孩子也憋得慌，为了能保证能参加那个庆典，我们也不敢到处去，所以那一刻的话我们就做了其他的安排，说那就这样吧，那我们就相当于到中央公园好好的去玩一趟。也没有太多，就是后面心情就很快就平复了。我觉得你只要就是说用心的在爆料革命里面，你还是会有机会的，当时就这样想的。那没想到后面还有这么大一个惊喜，七哥给了我们这么大一个惊喜。对，这个我们法治基金的这个捐款者都是那么善良和善解人意，真的是非常棒。那这一次您是带着您家的这个小宝贝儿一块儿去的，
就是小宝贝儿去了这样一次活动以后，后面有一些什么样的想法跟你沟通，或者这个整个过程当中有一些什么故事可以跟大家分享？其实呢，一开始也没有，回来以后呢，我试图也想就是说去询问一下他的感受。但是后来又想到了，就是说我们以前的，就是还记得我们在我们的就是说成长生涯中，你到哪去旅游，老师要逼着你写一个游记啊，家长要逼着你写一篇日记。那我也担心，就是这个反而造成他一种负担，因为七哥也提醒过我们啊，有一次节目上说，哎，看到 Jessica 的儿子非常可爱，但是呢，又有点担心了，担心就是我们这样这一类家长又把自己的想法硬要强加给他，所以我就强忍一下这样的一个想法，想去引导一下。后来我觉得不需要引导，就是我们的家长的话，你就努力做你的事情，活出你人生的精彩，那孩子自然会在那边看着学习着，你并不需要刻意的要去对他进行一个疏导啊、教育啊、教导啊，就是说家长的话你做好自己就行了。所以我现在越来越觉得奉行那句话，就是说你遇到的人其实都是被你自己的能量吸引而来的，所以呢，你是什么样的人你就会遇见谁。对于孩子来说的话，家长就是他的镜子，我们做好我们自己。非常豁达和潇洒的 Jessica， 然后也这个为你儿子感到高兴，有一个这么好的妈妈。那么今天我们时间关系就到这儿。好的，据说我们还有一些导播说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那我这个再问一个小问题，这个我知道您先生这个之前对于的这些防范啊，对于七哥的这种这个告诫啊，都没有像你遵守这么好。这一次你先生，我看到他在现场比你更爱七哥，那他跟你有没有一些什么交流？其实他对爆料革命的这份心，包括对七哥的爱啊，不会比我少。他只是在过程中呢，有一个就是说，你知道中国式的家长，就是他最担心的就是孩子的教育嘛，就是担心孩子脱离社会啊，脱离学校教育。再报一个小小的秘密和料吧，我希望我老公不要听到。就是说，当我们他确定阳性以后，就是我们不能去了以后的话，我心里就释然了，因为我们刚刚为孩子事情又拌了几句嘴，你知道吧？就是在前天晚上拌了几句嘴，因为他觉得小孩出来这么长时间，因为我们也真的又不能去旅游，孩子就天天在玩游戏啊，看电视，他就有点焦虑感，我也能理解现在。但是呢，我就跟他讲，我们这次来的活动目的的话，那亿万的战友都这么羡慕我们，对吧？你不能有这样的一个心思跟想法，没想到第二天他就阳了。所以我心里在想，我就跟我老公讲，我说你看，我们还没有真正的践行到七哥告诉我们的爆料革命的话，就是除了就是拯救我们的这个就是肉体，还有我们对于家庭这一块，对吧？七哥对于我们家庭，对于孩子应该怎么做？我说我们现在还没有资格可以去见到七哥，当时我真是这样想的。我说还没有缘分，因为我们还没有践行到七哥跟我们讲的，我们在家庭里面对待孩子啊，或者我们夫妻之间啊，有的时候的一些小问题啊，这是一个小料啊，就报到这里，希望他不看。好，咱们可以下一个了。缘分是世界上最美丽的事情。那这个你先生和你也和这个七哥经历了一场非常美丽的相遇。好，那今天非常感谢你，我们接下来一个嘉宾。好的，美女你好。这个非常欢迎我们的蔚蓝战友。好，蔚蓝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大家好，全球的战友好，我是蔚蓝，很高兴今天可以参加文贵大直播跟菲菲连线，然后也很荣幸能成为大额捐款者。好，那这个微蓝，我第一个问题不想问关于你的事情，因为就跟平时人家往娘家贴钱这件事情，其实有100个理由，但是一般这个老公可能都会有一些不同的想法。我知道你的先生还不是中国人，所以对于你捐助这么多钱去给到法治基金去支持一个中国人的民主运动，我不知道你家的先生是一个怎么样的想法。首先这个捐款是我跟我老公一起捐出来的。然后呢，他虽然是一个德国人，其实我可以爆一下他的料，他其实是一个很抠门的德国人。他在德国的家里边，冬天的时候楼上如果没有人的话，他会把那个暖气给关掉，然后节省的这种。所以他能拿出这么多的钱去捐法治基金，我是很佩服他的。然后呢，
为什么他会做这个事情或支持我去做这个事情，就是因为他在中国也生活了很多年，他看到中国老百姓的痛苦，他的同事，他身边的这些朋友，很多人就是得了癌症啊，或者是家里边因为这个 P2P 被搞得家破人亡这种，所以他看到这些惨剧吧，他就想说中国什么时候才能让老百姓解放。然后包括其实他也是很典型的一个德国人，就是被那个媒体给洗脑的那种。但是呢，就是通过郭先生这个爆料革命，我一点一点的给他讲，他就慢慢的理解到说 OK， 中国共产党才是中国这个图片，中国共产党才是中国问题的根源。然后他也自己说是去会 verify， 他自己去找到答案。所以就是也是很坚定的在背后一直支持我爆料革命，然后支持我们 take down CCP。 我相信这个你的先生特别为你骄傲，而且据我看到的，你的先生对你一点都不抠门。那天微蓝买了一堆东西，然后我说哇，我为你的钱包而感到伤心，他说哦，我已经习惯了。所以我知道他对你不抠门。那接下去一个问题啊，你是这个六四的活动的这个亲历者参与者，然后呢又跑到这个乌克兰前线去。其实法治基金在怎么使用这些资金，我相信你也有一些大概的概念。我想就是从你的角度看，你觉得法治基金有没有合理的然后珍惜这个每一分捐助者的钱？好，我先回应刚刚的那个问题啊，就是在六四现场其实买的衣服大部分都是给他的，就是他花了很多很多的钱去买那个 G Fashion， 所以他跟你说 OK 很习惯，那也是很正常，因为都是花到他的身上了嘛。对，然后首先就是法治基金这个钱呢，到底就是有没有花到这个刀刃上，我其实如果以德国人这个非常严谨的角度去回答的话，我是回答不了的，因为只有就是你去做这个财务审核的时候，你才知道这个钱到底有没有被浪费掉。但是呢我在六四现场看到的这些准备的东西啊，确实是非常接地气，非常符合这个长岛市长的要求。所以我觉得这些都是非常符合法治基金花费的这些标准的。包括在前线我们也看到了很多这些战友，他们就是说因为一点小钱的话，其实也不是很小的钱，就是他们会去做对比，说如果你去雇别人去做这个项目的话，或者是自己去做的话会省多少钱。那前线的这些战友最后就会选择自己亲力亲为去把这个问题解决掉，然后帮法治基金省下这笔钱。所以我觉得说前线这个救援的话是看到了很多的这些战友的闪光点，然后也看到了大家为了法治基金去省钱的这很多的这些事情。没错，就是反正花大钱的地方都是郭先生找人赞助的，我觉得我们也可以花在心安理得。OK， 那今天感谢微蓝，那我们有请下一位这个大额捐款者。谢谢菲菲，谢谢大家。好，阿宝，哎呦，我们今天同款啊，阿宝，yeah， 太棒了！没有商量过，没错没错，没有。好，那阿宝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是大家好啊，菲菲好，我们所有的前四队战友好，又见面了啊，好，这个我是看到阿宝买了这根围巾觉得好看，也去买了一根。那我们言归正传啊，先不谈买衣服的事情。第一个问题是说想问阿宝，你是一个台湾人，然后呢你在美国生活了几十年，是有非常好的这个工作和收入，然后呢其实共产党离你很远，你为什么会想到要去推翻共产党，然后花了那么多钱去资助这个推翻共产党这个事业？这个说来话长啊，其实以前的时候来美国五十年，那时候来就拼经济嘛，哪里有时间去想这个东西，对不对？那离开台湾是因为那时候台湾被联合国踢掉以后，说我们这一届的不管医学院的护理学校的通通往外跑，那么是这样子的。结果呢就是因为这次在17年的时候，我一个很好的朋友他去吃了晚餐回来跟我讲，阿爸那个有一个叫郭文贵，你去听听看哦，他们说是很特殊的一个东西，一个人哦。那我就去找，就这样子进去。只要不是好朋友跟我讲，我想我也不会相信。
那开始听的时候懵懂懂，后来就是听了三四个月以后，就被七哥很多事情很感动。我那个朋友是觉得哇，唯一可以媚共就这么郭文贵一个人，就这样进去的。后来 越听越迷下去了，就躲不开了，觉得怎么搞的，我离开了台湾为了逃共产党，来了美国，他追到美国来了，五十年以后追到美国来。那我想说，假如不出来大家一直在一起媚共的话，那将来小孩子怎么办，是吧？美国这边他已经跑到美国我们的床底下来了，所以我就想说啊，不必须要尽力量，刚好时间也对，我也退休了嘛，就有一点时间，所以就这样整天就一直在，开始还听不懂呢，还要做笔记呢，因为大陆的东西我也不懂，是这样子来的，就参加了呀。嗯 OK， 那这个我是想加问一句啊，其实当时介绍你看这个郭先生直播的人，他认为是说怕万一没有这发生的话，对郭先生的这七哥的 credit 不好，他是很担心这个。那他认为媚共还是继续，哎，他是担心这样子，他开始这样子。后来呢，因为讲了太多，那他们都打了嘛。你看他为了劝我打，也真的好心。我朋友劝我打，我所有朋友圈里面，我的年纪只有我跟我的老医师两个没打，大家都打了。那他们劝我，一个来劝，两个来劝，我的同学来劝。但是你知道，我只要不坚强的话，我就，因为我身体比较敏感，他们都知道我不能打，所以跟他们讲我真的很敏感，万一打了，不打不死，打了死怎么办？后来我就说，你们怕死打针，我怕死，我不敢打，那两个都怕死，你要走哪一条路自己选择，是这样子来的。所以要很坚定才有办法逃过去，因为我身体很过敏的，嗯，是这样子来，嗯。好，今天我们的时间就差不多了，非常感谢这个阿宝，也感谢之前所有的这个大额捐款者，所有的法治基金的捐助者，为我们这个中国人的民主事业而做出的这种奉献。那么接下去的直播会更精彩，希望大家继续收看，感谢各位，拜拜。谢谢，拜拜。